老人言，吃亏在眼前。俗话说得好，不听老人言，吃亏在眼前。长辈们总是说他们吃过的盐比我们吃过的饭还多。我想说，吃盐多对身体可没有好处哦。其实他们只是想用自己的宝贵经验，帮助我们在人生的道路上少走弯路。今天我们要说的这味中草药，就跟几个懵懂无知的少年有关。他们就是没听老人言，结果吃了不少苦头。话说99重阳节，华佗带着徒弟去逛街，走到一家餐馆，十分热闹。走近一瞧，几个青年居然在比赛谁吃的螃蟹多。重阳节吃蟹本是乐事，可是作为名医的华佗知道蟹吃多了会闹肚子，对身体并不好，于是上前劝说，告诉他们螃蟹不宜多吃，不然会生病。可是这几个青年哪里听得进去，他们觉得这个多管闲事的老头大概是嘴馋了也想吃，于是深深地鄙夷了华佗一番。华佗是又气又叹，心知自己是无法再说服这几个青年，于是干脆坐下先饮自己的酒，静观其变。然而才过1个时辰，几个小青年就开始扛不住了，他们纷纷翻倒在地，大喊肚子痛。这时候坐在一边的华佗亮出了自己的神医牌照，几个青年连忙哀求华佗救命。华佗在治病前要求他们先应允一件事情，那就是以后要尊重长辈，听从长辈的劝告，再也不许胡闹。几个小青年当即表示以后一定听话，再也不敢胡闹了。于是华佗让徒弟去路边的洼地里摘了几株紫色叶子的植物，让人煎了汤给几个人服下。不一会儿他们就缓过来了。说教中觉浅，觉悟须躬行。华神医教育年轻人的方法值得借鉴，然而同样值得记住的是他用来治病的那株紫草。该草性温，对鱼蟹等性凉的水产品有解毒之效，并用于感冒、发热恶寒、头痛鼻塞、咳嗽或胸闷不舒者。此外也可用于脾胃气滞、胸闷、呕吐之症。因为吃下去肚子会舒服，华佗以它命名为紫苏。可不知怎的，后来人们又把它叫做紫苏，大概是阴尽怒混了吧。所以说，听人劝，吃饱饭。广大青少年们可不能再把长辈们的劝告当成耳旁风了，毕竟他们有宝贵的人生经历和处事经验，要多向他们虚心请教，对你只有好处。况且尊老爱幼可是我们中华民族的传统美德。